森林啊森林是小鸟的家，大海呀、大海是小鱼的家，地球呀、地球是我们的家，我们要好好爱护它。小朋友们好，我是火星老师，我喜欢吃美食、骑脚踏车和旅行，喜欢和小朋友们相处。想跟火星老师一起玩游戏学中文吗？快来 Mandarin Go 和火星老师一起开心的学中文吧。